大家好，我是叶东烈。今天要讲的动漫是《咒术回战》。这次要讲到《咒术回战》一项只有高手才会的技能，没错，它就是反转术式。反转术式作为《咒术回战》中主流的治疗能力，在本作中具有相当重要的定位。如果能学会这个能力，对使用者在战场上都有极大的帮助。除了能让自己的生命多一份保障外，还能够充当队友的后援力量，甚至在危机时刻救他们一命。然而，就是这么重要的能力，作者给他设定了不易学习的门槛，而要完全能够自由地掌握这个能力，更是难上加难。就连剧中的最高战力人物五条悟都没能彻底掌握。所以，我今天就来详细讲解反转术士这个能力与它的机制。反转术士虽称作为术士，但它其实根本就不是一种术士，它反而是一种咒力上的操作。因此所有人都可以去学习这项能力。主要学习原理就是将两个作为负能量的咒力以乘法的形式来运算。由于负负得正的关系，因此所生成出来的便是正能量。这样听起来感觉其原理非常简单，对吧？实际上对大多数的咒术师来说，反转术式是一个相当不容易学会的能力。而且不是说实力强就一定学得会，真的就是看个人的天赋。而且即便就算是学会了这个能力，也不能说是真正的完全掌握了反转术式。这项能力其中的等级划分相当的多，有的人触觉炸裂只能够治疗一些小伤口，而有的人能够治疗断肢或者严重伤害，而更高层级的人甚至还能够对外输出正能量，治疗除了自己以外的人。要知道，能够治疗别人的使用者可说是非常天赋异禀的，但最猛的是能够使用反转术式来复活死者。基本上到了这个层级的人，就已经是彻底掌握了反转术式了，而且还是满级的那种。不过我目前在剧中也只有一两人能做到而已。除此之外，反转术式也不单单只有治疗的功用，它还能运用在攻击方面或是生得术式上。例如将反转术式产生的正能量附加到术式上后，就会启用术式反转的效果，从而衍生出与自己原先术式属性相反的新能力。而且由于咒力叠加的关系，术式的威力还会是顺转的两倍，可谓是大幅度增加了自身生得术式的强度。另外，反转术式的攻击手段则是用来克制咒灵的。由于咒灵本身是负能量集结体的关系，因此咒术师在对抗咒灵的时候，用反转术式将正能量输出到咒灵的头部里的话，就能造成相当可观的伤害，甚至能达到一级秒杀的程度。例如乙骨就曾使用反转术式秒杀过一只特级咒灵。这样听起来是不是觉得只要学会反转术式，那就完全不用害怕任何咒灵了？那可不一定。之前说过，反转术式的上限非常高，许多人学会了最多都只能做到对自己使用反转术式，包括五条悟也是一样的。而天赋异禀的人则能够做到对外输出正能量来治疗别人。这边我猜测，反转术式用来对抗咒灵的方式原理应该是等同于对外输出正能量，也就是使用正能量来攻击咒灵，达到伤害的效果。所以反转术式要想能够用来克制咒灵，起码要训练到能够对外输出的境界才行。不过要想达到这个境界，就真的得看天赋了，毕竟就连五条悟都无法对外输出正能量嘛。所以我才会说，即便学会反转术式，也不一定能够用来对抗咒灵。那么以上就是反转术式的所有功用。乍看之下，大家都应该觉得反转术式是一项非常外挂的技能，但其实它也没有到非常万能。反转术式相当消耗咒力，而且它虽然能治疗好伤口，但却还是会留下疤痕。例如洞堂葵和歌姬估计都是这种情况。而最明显的例子则是残怨珍惜，他在涉谷大战中遭到漏壶的火焰术式袭击，身上留下了严重的烧伤，好在被萧子给救了回来，但却全身上下都留下了大面积的烧伤痕迹。所以反转术式要用来医美是不可能的，除非你能把一部分的肉加上皮都给搓掉，或许这样就可以用反转术式长出新的皮肤组织，就好像树挪帮虎杖长出新的手掌来那样，就是完全是新的。当然这只是个猜测而已。另外，很多人都问说反转术式到底能不能解毒，这一点我稍后会在介绍李梅时跟大家解释。接下来我就来盘点那些会反转术式的人物吧。第一位，加入萧子。要说到反转术式的典型代表，那就绝对非萧子了。作者在公式书中提到说，萧子并不会什么厉害的术式，他的专长就一项反转术式而已，但咒术高专却视他为重要之宝。原因是萧子他是咒术界中
少数能够使用反转术式治疗别人的高手，也就是能够对外输出正能量。除此之外，他还具备一定的医疗知识，这使得他成为了咒术高专里的校医。每当有咒术师受伤了，基本上一定都是由他来着手治疗，可说是反转术式造诣相当高的一位咒术师。第二位，五条悟。五条悟最开始是不会反转术式的，但后来在被圣儿刺杀后濒死的情况下而领悟的。反转术式的领悟让五条悟真正成为了意义上的最强，他能够借由反转术式的帮助，让他全天候开着武侠仙术士时为他提供健全的大脑。此外，他能够将反转术式的正能量注入到自己武侠仙术士上，从而启动术式反转的效果，进而衍生出与咒术苍相反的鹤，其效果为强大的排斥力，可以无限膨胀空间，威力还是苍的两倍，而苍与鹤两者还能够重叠起来，形成另一种新的虚势纸，其效果为能够释放出足以切割空间的能量波，是目前整部作品中威力最强的招数之一。第三位，李梅。作为千年的术士以及树挪的手下，会反转术式并不是什么一件稀奇的事情。在涉谷大战中，李梅被藏象的穿血射伤了手之后，下一秒就使用反转术式快速复原了伤口。不过他却忽略了藏象的血含有剧毒，这些毒素在他使用反转术式之前就侵入到了他身体里，使得李梅在接下来的战斗中身体变得异常难受。这里可能就会有人问了，反转术式难道不能用来解毒吗？其实是可以的哦。在后面的剧情中，伊谷曾经使用反转术式替直哉去除掉体内藏象的血翼毒素，这就证明了反转术式是可以解毒的。那为什么李梅还会因此中毒呢？我个人认为可能是以下这两个原因。第一个是李梅的反转术式造诣不够高，第二个是李梅忽略了解毒这个步骤，单纯恢复伤口而已，导致毒素侵入到身体里遍布全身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而这两个原因我比较偏向第二个，比起李梅可能真的不知道藏象的血翼含有剧毒。此外，李梅作为千年术师，照理来说反转术式的等级应该不会太低才对。第四位，乙骨犹太。乙骨的反转术式等级非常高，他在刚上高中后的不久就很快的学会了这一能力，并且在百鬼夜行事件中，乙骨凭借着自身无限的咒力一人治疗三个人，分别是珍惜、熊猫以及狗卷。其中断腿的珍惜仅仅被他奶一下子就立即恢复完整，可见他的反转术式多么强大。之后更是假装使用武士刀击杀虎杖，然后在他心脏停止前马上又使用反转术式将他给救回来，制造出虎杖已死的假象给咒术高层看。而最巅峰的地方莫过于死灭回游了。乙骨在这一场与其他勇者的对战中，先是用了反转术式秒杀了一只特级咒灵，随后又凭借着反转术式在战斗中不断的奶受伤的自己，让敌人打得相当辛苦又烦躁，或者是把反转术式当作常规技能来使用一般。第五位，树挪。作为诅咒之王的树挪，在剧中所展示的反转术式是目前所有角色中造诣最高的，他能够在短短数秒内就将一只断掉的手给恢复完整，而且还完全不留伤疤。更在之后透过反转术式将已失去心脏的虎杖从鬼门关前给拉了回来，等于是直接将他重新复活了。而且他也同样能够做到对他人释放正能量，例如他曾经在涉谷大战中使用反转术式将病死的老婆伏黑惠给救回来，这个举动堪称是我看过树挪最温柔的一次。第六位，卷锁。真正的下游节应该是不会反转术式的，而杜野猫则在公司里提到过卷锁其实是会反转术式的，只是目前还没有看过他使用出来过而已。第六位，黄卢哲。黄卢哲是死灭回游的其中一名勇者，术式是能将身上任何一个部位取出当作炸弹来使用，例如他将牙齿或眼球丢出去的效果就会像手榴弹一样。而这种先伤己再伤人的能力必定就得靠反转术式来使自己的各个部位再生才能不断使用，因此黄卢哲的反转术式等级也非常高，能够不断的奶自己而且不出现任何疲劳现象，
可见其本身的咒力量也相当庞大。第七位，秤金翅。秤金翅是所有会反转术式的角色中最特殊的一位，因为他本身其实是不会反转术式的，但他却能够使用反转术式，原因是他完全依靠他的领域展开坐杀波图所带来的效果。这是一个类似于博星哥带有赌博机制的特殊领域，只要秤金翅在这个领域中抽中大奖，他就能获得一个临时的超强 buff， 效果为能让得奖者维持4分11秒的无限咒力。在这个效果的加持下，秤金翅能开启全自动的反转术式，他能够犹如咒灵一般，被打坏的身体就立即再生出各个部位，因此在这个有限时间内，秤金翅就有如不死之身一样，可谓是目前在剧中治疗能力最强的反转术式。那么以上就是所有反转术式的详细讲解，不知道观众们对于反转术式这个能力有什么想法呢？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一下。那么今天就讲到这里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把个订阅并且追踪 IG 以及 FB， 我是 Daniel， 我们下次再见。